哪位？哎，您好，是周川老师吗？我是圆月图书公司的编辑初里。是这样的，昨天我给你发过消息，但是您一直没有回复，所以我只好冒昧找过来了。需要您本人签收的重要快递。什么快递啊？周川老师，真的是你吗？你诈我你！不是，实在是对不起了，周川老师，用这种方式跟你通话，我也是逼不得已的。要是今天见不到你的话，我就得滚！喂，物业吗？周川老师，我真的不是骗子，你听我解释。周川老师，你看看坏人在这儿！业主投诉你扰民，请你赶紧离开。我没有扰民啊，两位大哥，你们是不是有什么误会？我是来谈工作的。你要不肯离开，那就没办法。哎，两位大哥，有话好说，有话好好说嘛，放开我！两位大哥，你们力气好大。顾总，我认识，等等。顾总监，你还记得我吗？上次你来圆圆社，我们见过的。当然，你还让我当众下不来台。就你和我认识，放开他吧。没事了，你们走吧。谢谢顾总监。我还以为你是聪明人。女孩子一个人在外面还是留点体面。周川不愿意见你，你是见不到他的。回去吧。要是早把书签给辛顿，你不就清静了吗？你也是真够坚持不懈的，刚从北京调回来就来找我。啊，辛顿到底是给了你多大 KPI 的压力啊？哎，我知道你迟迟不肯签给辛顿，就是想看看哪家公司还会给你更高的价钱。但我敢说，辛顿的条件一定是最好的。是吗？我当初把东方乙文路签给你们的时候，好像真没有感受到。我们这次不打算谈什么保底印书，500万买断这本书的全版权。那我是省心很多啊，但是我怕重蹈张雨晨的覆辙。你如果因为这个拒绝我，
那就太不理性了。我只是想把书签给一个比较有人情味的编辑。来日方长，反正我已经搬到了这个小区，你随时想通了，随时联系我。啊，你家真的不能请阿姨打扫一下吗？安保。谢谢周川老师。虽然跟你住一个小区，但以后没事儿少来烦我。再会。拜拜。你还没走？周川老师，周川老师，我们圆圆社真的非常有诚意与您合作，5分钟时间，不，2分钟，你只要给我2分钟就够了。周川老师，不如您先听听合同上的条件，再拒绝我。周川老师，周川老师，你还在听吗？把合同翻开第1页，数量多少？念。4万。你订餐厅吧，我都3年没回来了，真不知道什么好吃的。那就这样，拜拜。好久不见。你怎么来了呀？你要的书，给你。啊，走了啊。哎，我说，你就不能找个阿姨打扫一下？哎，刚才女模特也说了同样的话。我知道她来了。碰上了。哎，那太可惜了，我没有看到惊涛拍岸的场面。惊涛拍岸，先把你拍死岸上。哼，走了。于主编，于主编，我去见了周川老师，但他对我们的合同特别不满，请问我们能不能提高保底印数啊？你知道什么是保底印数吗？保底印数是发行部门根据作家以往的成绩，分析完市场行情之后给出的数字，不是谁想改就可以随便改的。行，那我有事，我先走了。你这件事要找就找发行部梁冲亮梁主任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于主编。保底书3000，一本不能加。可是负责的编辑，编辑懂个啥呀？懂市场吗？懂营销吗？他们要是懂，要我干什么？我告诉你，现在是大数据时代，一个作者可以卖多少书是可以算出来的。哦，一个新的作者，你给保底8000，谁给你的自信啊？卖不掉怎么办？那不有胡强啊？就3000了，不能再多。哎，梁主任说的够清楚了吧？快去，我这就去。宇文，看着他，别让他捅娄子。哎，交给我吧。进来。梁主任您好，我是编辑2部的初理，想来跟您争取一下周川老师的新书保底印数。这是我做的周川老师的一些数据报告。我要是记得没错，这个周川的保底数我早就定了，是不是啊？定了的话，你为什么来找我？你怀疑我的决定啊？还是你觉得你的功课比我做得好啊？我告诉你，周川的保底数是不能变的，你签不下来是你无能。编辑部有人可以用最低的保底数签下作者大神，比方说老苗，你能不能学着点？出去。
罗总，副总监，忙呢？啊，没什么。跟你说个事儿吧。李渔导演想买江雨城的《消失的动物园》，他亲自给大老板打过电话了。鲤鱼，对，江雨城也算是你一手带出来的，这件事情交给你，没问题吧？小亮，你跟江雨城谈的怎么样了？已经拜托叔叔帮忙联系了，应该很快就会有答复。挺好。江雨城呢，要比周川好谈很多。我之所以这么做啊，就是为了希望你在处理之前把这个合同谈下来。所以你得多努力。我知道了，谢谢苗主编。副主编，去忙吧。啊。苗副主编，这是给你买的咖啡，不知道是不是你喜欢的口味。你不喜欢的话，我可以去买别的。好，谢谢。哎，我听说你跟周川见面了，谈的怎么样啊？我连把合同递给周川老师，让他砸到我脸上的机会都没有。还是你不会谈呢？梁主任也说了，让我问问你谈判的技巧。苗主编，你之前都是怎么谈的？那个数字是怎么得来的？好，那楚理，我问问你啊，你认为应该开多少的保底印书呢？10万。作家的第一笔版税啊，是根据保底印书而定的。如果能开到15个点版税的话，那就已经是顶了天了。我们能够承担多少的成本，我就给他开出多少的数字。我们呢，这里是出版社，老板是商人，是商人他就得赚钱。周川，他只有一本书的成绩，他下本书是好是坏，到底写成什么样，我们谁都不知道。在我们这个行业里面，出道即巅峰的人比比皆是啊。你看，我们社里要给一般的作者开价，也无非就是3000到5000，而我们给周川呢，一开始我们就开到了3万。后来又追加到了4万，这足以证明啊，我们社里面对他是很器重的了。可是，我怕如果告诉周川老师这个道理，他会把我暴揍一顿，然后快递到付打包回来。那快递到付的钱我们也不会付，你是真的脑子不够用啊！我跟你这么说，是我跟你这么说的态度，而你要跟周川怎么说？那就是你的话术问题了。这微博上的周川和我白天遇到的是同一人吗？什么温柔正能量，压根就是个骗子！我实在忍不住要吐槽一个作者，微博萌萌哒，私下咆哮王。原来周川老师的狗狗叫二狗。周川每年过年都是要出国过，但他爸却都是在老家过年。也就是说，周川已经7年没有吃到过老家的肉包了。微博就是拿来装好人的，我今天也被气到不行，连空气都想怼，事业都没法进行。切，这狐狸精居然还有事业！喂，老爸。哎，我算时间你该下班了。你怎么知道我刚到家？哎，你这才去几天呀？怎么好像胖了呀？你怎么双下巴都出来了？真的假的？我胖了吗？角度问题吧。这样呢，还胖吗？啊，哎呀，怎么样啊？啊，房子找得怎么样？钱够用吗？哎
哎呀，够了吧？你就放心吧。哎，你现在是不是在你住的地方啊？你转一转，我看看这房子怎么样？好啊。你看我是不是住的挺好的？工作也挺顺利，同事对我也很好，你就放心吧。哎，这怎么暗了？什么怎么暗了？还住的挺好呢，连个灯都是个坏的。那个是我手机问题了，明天去修一下就好了。出家娘娘，你终于舍得理我啦！我懒得理你。拿开。好了，那我不跟你们说了，你们早些休息吧，拜拜。拜拜，想你们。丫头，给你汇了点钱，买台新手机。一个人在外好好照顾自己，别太吃苦。张阿姨，你这个月都不能来打扫了呀？啊，行吧，那你好好养病，我知道了。走，二狗。二狗，别叫。啊，你们家不在这儿，走了，后面那栋。二狗，周川老师，真的是你！周川老师，抱歉一而再再而三的打扰。啊，原谅你了，快走吧。哎，二狗啊，以后来路不明的不吃啊。周川老师，这个是我从您网上推荐的店买的您家乡的肉包子。啊，周川老师，能不能谈一下？不用，我和二狗最近减肥，不吃。周川老师，手没事吧？没事没事。周川老师，能不能再占有您一点点时间谈谈新小说？合同上的数字我们都可以谈的。谢谢周川老师。坐吧。你就是周川老师。现在知道叫我老师了呀？周川老师，小的之前有眼不识泰山，请周川老师千万不要见怪。别废话了，你只有2分钟的时间。哎，老师，早上空腹喝咖啡对身体不好，您先吃点包子吧。谢谢啊，不过我要提醒你的是，这几个包子不值10几万的版税。虽然我们的保底印数是4万，但这真的是圆月社这2年开过最高的数字了。我们公司对你可真的是一片赤诚之心，日月可见呢。那你去问问日月，我值不值得被这些数字所羞辱啊？还日月可见，造什么孽啊！
周川老师，我们没有羞辱您，我保证，只要你签给我们，我一定会好好的跟你做这本书，到时候别说是10万了，20万也不在话下。画饼呢？神笔马良，2分钟时间到了，谢谢你的包子，虽然我的咖啡也不便宜。周川老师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之前您的《东方乙文录》也是前后加印了3次，您难道对洛河神书就这么没有信心吗？激我呀？我对我自己的书当然有信心啊。我也有信心。只不过圆圆社不值得我这么做。其实您看中的不单单是保底印数，否则你早就签给星顿了。别废话了，请吧。圆月曾是周顾轩老师创造销售奇迹的地方，您难道不想在您父亲曾经的战场上超越他，成为新的奇迹吗？我承认，圆月社给的条件的确一般，但是您虽然表面不情愿，还是再三听了合同的内容，其实你心里还是有一些属于圆月的吧？新人吧，这么自以为是啊？对，我是个新人，合找您的那些金牌编辑自然是没法比。我说的这些话，在您看来可能也都是空话，但是我知道，如果我没办法签下您的书，做好您的书，我就没办法继续待在圆月社了。所以我比那些金牌编辑多的是一颗破釜沉舟的决心。求求您，周川老师，拜托你，你就让我签下你的书吧。说完了，走吧。周川老师，这是我的名片，如果您改变想法的话，随时联系我。放这了，我走了。我帮您吧。好好，麻烦了。好，我在这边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这就是你的书店啊？啊，买书请进。参观一下不行吗？那你自便吧。有人想买《消失的动物园》版权。你这书店开得不错嘛。谢谢，请坐吧。说正事吧。当初合同规定，10年之内《消失》系列的版权都在星顿手上。现在李渔导演看中了《消失的动物园》，想拍成电影，这是个很好的机会。那你呢？你在中间又担任什么角色？如果你同意收受版权的话，这段时间我会和导演、制片人和你一起开会。原作者必须参加，是导演唯一的要求。那不用了，版权我不卖。你不用这么躲着我吧？这可是李渔，多少作者想跟他合作。我没有躲着你，我是不想和你有一丝的牵扯。这种机会不是每天都会有的，江哲。
你难道想躲在这儿开一辈子书店吗？难道我猜错周川老师的心思了？唉，明天该想什么办法说服他呢？哎，小白，你们家老板呢？哦，他今天提前走了，我也不知道他去哪了。啊，行。我又被丑拒了。不得不说，某位作家养的狗都比他热情啊！我都拿出这辈子能够拿出的最高诚意，请求他签一个出版合同。我这辈子还是第一次给男人买早餐，就被他说不值10几万的版税，那是一个包子的事吗？那可是我的少女心。这经历怎么这么眼熟啊？猴子是初离。早上好，欢迎光临，是你啊？哎，你们那本《岁月如歌》呢？我记得是和《东方已闻录》放在一起的，有点事情，正好想对比着翻看一下。哦，展示架正准备换，你要找的话，去后面书架看看。好的。不对啊，我躲着他干嘛？你说我还要不要三顾茅庐？明天给他带碗看上去更高级的皮蛋瘦肉粥。周川老师。好巧啊！我先走了。等，周川老师，你不要嫌我啰嗦。今天早上和你说的事，你能不能再考虑一下？我再考虑一下。小伟茶，这我出事儿了。不是，我还没说什么事儿呢，你怎么先哭了呀？你能别老大半夜抽风吗？我这是看电影呢。哎，昨日你都看几遍了，别看了啊！出什么事儿了？你的读者发现你的本质了？什么本质啊？我就是为人和善，表里如一，我就是温润如玉公子川。就是少点自知之明。哎，你别跟我讲这些有的没的啊！跟你说正经事儿呢。我今天见着那个网友了。网友？就是那个在网上认识了3年，每天在吵架，怎么吵都吵不散，现在谈恋爱那个网友。没谈恋爱啊，我俩是纯洁的网友关系。是，纯洁的网友关系，每天抱着手机在那儿傻笑，太纯洁了。怎么，今天见网友见光死？没有，就是怎么说呢？哎，就这样那样的各种巧合。他现在是我的编辑。他
他今天早上拿着包子，然后跑到我家，然后让我签一个保底印书才4万，版税才9个点的出版合同。重点是我态度，耿总。那反正他也不知道你就是胡丽娟，你慌什么？能不慌吗？我今天啊这么不顾情面的把他给赶走了，然后到时候万一他知道真相了，然后恶向胆边生出一版，扒一扒那些年你们爱过的温润如玉公子川，然后荣登各大书站网站的畅销榜榜首，那我，唉，你笑什么呀？我现在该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你签了吧。4万的保底印书你签啊？说的是人话。哎，现在这个行情，出版公司给你这个书已经很不错了。只要你能卖出去，再加上版税，再加印，少不了你的版税啊。而且现在漫画、游戏版权不都在谈吗？你现在较什么劲儿？我不是在跟版税较劲儿啊，这点钱连二狗的狗粮钱都不够。我要什么你是知道的吧？我知道，有一天成为金字塔尖的作者，超越你爸，那你就更该签给源于社了。那不正是他创造奇迹的地方吗？现在就是开始。你怎么说的话跟他一样啊？你俩串通好的？我俩都没见过面，怎么串通好啊？行了，你今天来我这儿，不就是想让我劝你把这约签了吗？谁说我要签了呀？我……啊，行，你别签，谁签谁是二狗。不是你今天不太对啊！哎，你怎么不安慰我？你凶我干嘛呀？今天顾白芷来了。谁？顾白芷。哎，行，以后他来你早跟我说啊！以后女魔头遇上你，我有多远走多远。你也别来打扰我了，小心写818的人就是我。写我的818多没意思呀！讲真的，你赶紧把你的书给我写出来，不然我怕你跟我差距太大，你羞愧难当，弃笔逃走。我在干什么呀？才10点半。
找你的爸爸喽。我是他哥哥，不是他爸爸。周川老师好。周川老师，你想好了吗？你真的要把洛河神书签给我？假的，骗你的，把你骗过来耍你玩了，开心了？怎么了？我工作室的章找不到了，我可能得找一下。啊！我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年年老师的下一期连载，讲的是男女主人公久别后的重逢。年年老师特别要求，你的插画风格需要的是那种明媚的忧伤。你看你画的，这什么？你告诉我，我就光看见明媚了，忧伤呢？苗副主编，我想了一下，我真的不知道什么是明媚的忧伤，所以这个明媚的忧伤啊，喂，你能不能，如果工作上遇到困难了，你先得自己想办法解决呀？怎么现在这脑子还长在卷上呢？别动！你告诉我，你这什么态度？这什么动作？啊！我这领导说你两句不服，你还给我竖中指，冲领导竖中指了？你开始？他就是想扶我一下眼镜，是不是阿香？什么扶眼镜啊？哎，你怎么这时候才来啊？我今天早上去周川老师家签合约啊，那是签下来了。就差临门一脚。刚准备签合约的时候，突然周川老师那个印章找不到了。不过他找到印章之后就能签。我说初里啊，恐怕这印章这辈子都找不着了吧？人家这是拒绝你的呀。我怎么觉得周川老师是真的印章找不到了？老苗，人家处理一个新人，这合同搁你这儿，你不是大半个月也没把周成老师拿下吗？你怎么能指望他几天就拿下？处理，我也得说说你啊，以后出外勤没必要一出就一上午，你得提高自己工作效率，知道吗？圆月社不只是只有周川老师一个作者，你也不是只有这一份工作。知道了，于主编，我明天不会这么晚来上班了。反正都各自抓紧吧。今天营销部过来了，说下周之前必须给出签约成果。那个，今天眼镜的事情，谢谢你啊。哎呀，不用放在心上，这是给我的吗？果汁茶好好喝，甜度也刚刚好哎。阿笑，你知道吗？其实你的插画很有意思，故意不画五官表情，喜怒哀乐全凭读者自己想象。当年丰子恺也是因为这个风格备受冷嘲热讽，不过好在最终他还是成为漫画界的一代大师。没有，我哪有那么厉害呀？我就是一个18线小画手。我很看好你哦。你知道简吗？当年他还没火的时候，我就非常看好他。现在他也是古风画手界的领军人物，所以你一定要相信你自己。谢谢你，初里。我想跟你说，我觉得周川老师他不是那样。
就能早点落实合同。于主编早。早。于主编早。早。那个刚接到通知，下午2点有作者过来参观，你们看谁去整理一下书库？哦，那就得麻烦一下处理了吧。你看啊，我们每一个人都得干手头的活儿，你小鸟呢还得赶紧做一会儿给江一成看的 PPT。我终于有机会见到姜老师了。联系到江一成老师了？姜老师说见面前希望先了解一下我们对他以往小说的看法，虽然他只要一份简单的文档，但我想做份详细的 PPT 给他。行，那你赶紧做。那整理书库处理交给你了。哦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！我终于等到江一成重出江湖，终于等到这一天了。谢谢。不客气。初里，你是不是对江雨晨老师的作品很了解呀？对呀，他的每部小说我都看了5遍以上。那你能不能帮我做一下给江雨晨老师的 PPT 呀？啊？我帮你做啊？我今天晚上有很重要的事，实在来不及了，拜托你嘛。可是我帮你做的话，到时候你要和姜老师当面沟通，你不了解内容怎么办？你放心吧，我会把内容都背下来的。小鸟，你觉得姜老师的《江南道》好看吗？我高中的时候看过，不过这么久了，记不太清了。《江南道》是寇伟老师的作品。小鸟，不是我不愿意帮你，老苗既然让你联系姜老师，了解他的作品，就是你分内的工作，也是对作者最起码的尊重。实在不好意思，这个忙我帮不了你。周川老师，我中午可以来你家看看吗？行，除了印章没别的事儿找我了是吧？印章，速来。